没啥着急了，但现在就是怀着一个很丝滑的那种。等一下看。这一个，我们这边一个。热吗？要和什么合在一起只是没有剩下的吗？这个小蛋挞，这主要是生的是吧？拿一个尖锐的勺子吧。北航航运。味儿。
发现特别神奇的是，就这个缸子，它标注了一个缸嘴儿的这个，它标号是06号缸嘴。因为以前我买缸的时候500毫升，只有这个，我看了一下啊，反正现在目前不管是400毫升还是500毫升，都是这个6号。就是这个应该以前我没有收到过这样的箱子。其实你收到之后，然后你对应一下，这上面没有08。如果呢你都换成原个，它才跟别人对比。然后我这个深度都跟我之前的这个炉饼非常像，这个宽度，好不好？你喜欢，有的人特别喜欢炉饼的这个状态。我个人觉得炉饼的话做 slow 非常的舒服，非常的可控，它会比油饼做 slow 的话，看啊，咱们这个功率变大，以前是1400瓦，现在1850瓦，应该就是单价有点偏于，这时候它这个途径短了，它的能量损失就少了，相对自己更好。这个在人家质感上也会非常好，然后机身都是一样的。行，就这个。好，来个鱼头吧。I call to the mountain, sitting across the bay. Morning comes always steadier than yesterday. I take the stillness as a sign to write a song about things we've done and the things still to come. Flowers in the plenty, coloring in the view. Red sunburns late Sunday afternoon. Talking for hours about the places we have gone.